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奥特曼。奥特曼如今越来越有趣，不仅有多种多样的怪兽，还有五花八门的奥特战士。虽然新生代有很多不如意的地方，但是他们的皮套很帅气，而且打斗的特效也非常华丽，因此观赏性还是很高的。新生代与老牌奥特曼可不一样，昭和时期比较注重体术格斗，一般都会用拳头打一场，之后才是特效。只是最糟糕的打斗是哪一场？自然是艾斯奥特曼了。他的处境就有些惨了，甚至能用衰仔形容他。当时他与冒牌货对决，两人直接使用拳头打架，结果体术实力很差，致使被对方打翻在地。随后初代也来到了现场，看到艾斯被打倒在地之后，就上前质问贾赛文，于是接下来的对决属于初代与贾赛文。不过他们的对决竟没有任何特效，这是不是最糟糕的打斗？进入高潮阶段，初代仍然是被打的那个，不过经过一番打斗之后，初代最后还是取得了胜利，终于挽回老大哥的面子。但是两人之间的对决没有特效，没技能，只有干巴巴的拳头打斗，最后两个奥特曼都成了泥人。这主要是在播出的剧情一定会被粉丝大为吐槽。其实奥特六兄弟都有各自的特点，艾斯最擅长的是光线切割，所以在没有技能与特效的时候，只能沦为扑街的衰仔。大家喜欢有特效还是没有特效的奥特曼呢？有什么样的想法都可以留言关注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